美之前，先上美团。本节目由安心又省钱的美团医美独家冠名播出，助力大脑年轻态，银善存。本节目由银善存赞助播出。今日缘分天定，我 B 组，我是 B 组。哎呀，我们俩是。哎呀，命运呀，苍天呀！岁岁平安呐，真是的。可以躺下去，宝贝儿们，躺呀。好，听你的。以前的任何的一段恋情是没有过的。好可爱。我就是他，一说就来了。后来我才知道那是爱情鸟，太神奇了。我是开心的，希望明天再做梦，继续做梦。我们没有深度话题，只有甜蜜。那天我们去扎染，回来之后都送给了我。对呀，所以我说这也是一种变相的拒绝，是吧？大家回来了吗？我的小伙伴们，你们这除了我们做，哎，回来了，有没有想我们了？是的，很想了。对啊，你们都回来了吗？都没有，还有一个人。对，还有在外面的。哦，大家下来呀！还有谁？Hello， 好久不见！哇，我们都已经很想念大家，我们很想你们了，瘦了好像。没办法呀，我们被关到动物园去了，能不瘦吗？就是去看动物嘛。是喂养。哦，这不是很好吗？长颈鹿，我们根本没喂过，它就在你旁边，这样就这样在你旁边喂。对，这样。你们吉普车是露天的还是有玻璃的？没玻璃的，没有玻璃，可以抱着它的脖子。那么开心啊！我的妈呀，这不是很好吗？太羡慕了。哦，羊驼是投水，对啊。确实是一天也没见了，归心似箭呀。哎呦喂！嗨，guys，喂，好久不见，Hello， 玩的怎么样？去哪儿了？还行是吧？为什么有这么多东西？今天我们去了一个梦幻的有嘉年华，哇，太羡慕了！什么东西？这个抽了一个小熊，很可爱。我刚进的时候我就想给马青买个东西，想着回来要分享。I only buy this one. Thank you. 哎，这个。哦，这个漂亮，这个像东方明珠在旋转吗？来，给。就是还挺开心的嘛，而且他真的很用心，就觉得哇，原来他一直都很记挂我，就是在玩的时候。这个好好看，这个好好看。今天日落超美。哇，好美啊！太美了，怎么那么美？我其实也很喜欢这样的地方，因为很热闹。这种就很放松。对的。你们把我干的事情给干了。对不起，错了，哥。什么干的事情？干的什么事情？哎呦！你都不知道我们今天去的那个地方有多翻新。你看看，这游乐场来的吧？一样的，是不是？对，然后但是它就是那种像 Magic 的那个童话世界的感觉，就真的是一直在玩儿。进去以后，我们就是感觉整个都是像孩子一样，他们都一样。我们以为我们那个算很好。哎呀，我们还有那种，它有好多玩的，什么投球的、打枪的，就是进到一个小时候的梦幻都去不了的地方。后来兔子就说：“你看，
你妈当时还说没有去到海边有遗憾，但是也很开心嘛，我们。毛婶就会带着我们一块儿玩，超级好玩。我们一砸，明明没有中到这里面嘛，他们就就这样，这真的是每一个都特别嗨。就是大家都玩的像孩子一样的感觉。好说不早了，早点休息吧，我先溜。May I come in？ 进来。你有想好最后一次约谁吗？我没太想好，可能是舅吧。因为其实相对这几个人里面，能看到他性格比较温和的那个部分，跟他聊天，但我发现他其实也都在聆听。我可以想一想吧，明天也许可能再要不要深入的聊一下。我跟徐梦完全做回自己，而且他很照顾。现在我要找一个疼我的人，对，能带我玩的人，我跟你说。以前在欧洲的时候，我都老拍日落，但这个日落是我看过最特别的日落，就是在空中吊着，然后旁边是兔子，我是兔子爱的。很不错，我们也很开心。哎，问你一下，你喜欢王晶吗？我觉得我可以说我是蛮喜欢他，开心是吧？对，很开心。你们中间有一点大哥的敌不动我不动，敌一动我乱动。瞅你盯着屏幕半天，你回来了呀？刷什么呢？我跟你说呀，我在美团医美挑项目呢，正准备做一个光子嫩肤。我看好多店啊都有，但还是有凤新美标识的才安心呢。那肯定哦。你看这里面的商家使用的仪器和产品都是正规可查的。到店可以用美团智能设备扫码验真，验药过程都是真实透明。基本上不用担心安全问题。这不要回上海了吗？正纠结选哪家店呢。确实还是得有专业的平台保障才行。是。不然的话，好容易踩雷的。选这个医美项目就跟我当年买一条真丝连衣裙一样，我那时候不懂看评论区，所以急急忙忙下了单了。拿到了以后，我告诉你，你知道什么叫面料硬得像站岗吗？哇，这真的太吓人了。但你这个还真的提醒我了，我得看看这儿的医美评论区。对，你要好好看一下。对呀，有医美案例的，我确实要好好参考参考。还是越真实越让人放心。真的，信息越透明越让人安心。那是肯定的。所以我们脸上的这些项目还是得找美团医美，妥妥的有保障。毕竟美丽是一场信任的交付，真的也给咱闭眼冲的勇气。来吧，讲到冲，这个冲的怎么样？我冲向了野生动物园。哎呦，这个满脸生花呀！哎呀，跟木木在一起，什么都是开心的。不要笑我了。宝贝，亲爱的，你回来了。哎，今天我有可能会找一下兔子去解释一下。我觉得我跟兔子是前面嘛，我们是连续几天约会，到最后第3天后，我还是漂流瓶应该是给他写的嘛。但是到了第2天，我们就没有再约会。我觉得这个是值得去解释的一件事情。我没有提前准备好我要说什么，就很诚实的、很直接的跟他讲我的感受。
嗨，嗨，是你呀 ！Hello。哎呀，我其实蛮吃惊的，我就觉得经过这几天的那个他们的约会啊，我们之间没什么东西好讲的。来吧，每次都是我在嘚了嘚了说，今天我来听听你。我们今天就，那你这几天怎么样了？你这几天都是跟那个徐工去约？对啊，我们的项目可能就正好是我们比较擅长的，或者说是很 enjoy 的。我也是这几天，我们就是去享受。我觉得我每一次会被那个环境或者风景，就是受到比较大的影响嘛。OK。是。因为我们第一次约会，我们就特别开心啊，对。然后那风景很好啊，甚至牵手牵了一段时间，我觉得就是很适合那一时刻吧。我们的拥抱，我们的那种手牵手，是当下是真实发生的。回头想，就是那个当下，可能任何一个人都会这样做。它跟爱情无关，它是跟那个情景有关。但是等到真正这个情感的这个感觉由一个男生来亲自对你说的时候，还是有点伤的。然后回来之后，有个人跟我讲了，他说：“哎，你们两个那么亲密的，大家有点不舒服，是吗？”是吗？我觉得会让我心里觉得，哦，我突然没得选。我觉得感觉是有点快。我们从开始大家都觉得哦，我们就已经固定了，那种心态，我觉得会让我受到一种压力。我不知道是不是跟结过婚、离过婚有关系，我可能会比较担心。担心什么？来听你说一说。担心带到一个比较固定的关系里面，然后我害怕，我不知道怎么做。就是太快进入一种很 close 的这种关系，可能给特别是女生会有一种误解，就是你们已经 fall in love 了。对。但是你这样的话，有没有可能就让周边所有的人都会觉得你比较难捉摸呢？就是今天好像很好，为什么第二天好像又不是那么的 close？ 而且你 close 这个女生的时候，对那个女生是 nice 的，那下一天你就 close 这个女生，对那个是很 nice 的，那就可能就身边一圈的人都会觉得，他到底在干什么？你有过这种感觉吗？有啊，有啊，我觉得我们是最舒服的，对，太舒服了。我觉得他对爱情是很渴望，但是真的到面前的时候，他其实是会躲开，因为他想让自己处于一个安全的地位。对。结果配对就在上面。最后一天的那个漂流瓶，就是写出你在泰国最想约的人。后来我们不是到了泰国公布的时候，就是你跟马晴嘛。啊，对。对，你们俩其实是互相选择的。那你讲讲我跟马晴不同点在哪？我来听一听。我感觉我们两个去约会，我们要解释我们是什么样的关系。OK。我觉得跟马晴约会比较舒服，在这个稍微有一点模糊的状态，不纠结我们那天是什么意思，或者我们到底是什么样的关系。对，我觉得他是一个不是特别喜欢很模糊的，所以他可能就是有点不太懂那种比较容易纠结的人，像我这样的人。对。就是他很吻合你心中对 dating 的这种节奏的感觉，对不对？我会觉得不危险，不危险。如果明天我是跟别人去约会，我觉得马婷完全不会说什么，也不会感觉奇怪。我今天听到他的话，就有点像他现在的选择人是因为情绪稳定，即便被伤害了也不会怪他。我听到这句话时，我非常非常的不舒服。其实你很担心跟别人成为一个交叉线，
你更希望是一个平行线。是。他其实到现在，他都在找一个平行线，等到有交叉的这个力量出现的时候，他就会躲。他为什么要躲？是因为他觉得只要一旦有了这个交叉，他的那份控制一切的安全感就会没有。但是我觉得这种的话，对于女生来说，不是很好。OK， 哦，我3点钟还有一位啊。哦，你太忙了今天。我今天比较忙，看来我比较讨喜。我收到的就是你永远不会再有一个机会。这几天跟徐工相处，让我觉得对他好像好感还是升得蛮快的。我想要好好聊一聊。哎呦，还有东西带给我呀！喝的，这个是这么飞不知道什么玩意。小朋友怎么样？哟，还害羞上了呢。你能不嬉皮笑脸？我能，我今天严肃点儿。先等我笑完。这2天玩的怎么样啊？觉得？我首先先要最开心的事情，我要说实话啊，你那不怕高了，这是我最开心的事情。我也意外，就是。你这个不怕高这个事儿，只是因为这个活动，还是因为什么？跟谁玩你就能不怕高了？你去爬那个菲拉达，我所有的注意力都是2米之内，就是你的安全，我不能让你出一丁点事儿。注意力全在我身上。所有的注意力在，我最后甚至没往下看一眼，没机会。那你形容一下我是谁吧？我想听你口中真实的我对你是什么感觉？你讲一讲。我们有一个点是很像的。都是希望能给别人带来快乐的，带来欢乐的，但是就是，你知道，就是所有的喜剧都是悲剧，你知道吗？每一个愿意努力去给别人带来快乐的人，都是因为怕别人像自己一样不快乐。对。我小姨在家也花这么多吗？他其实话不算多的了。这张照片拍完10个月以后，我就拎着一个29寸的行李箱和2个纸袋子，我就彻底离开了这个家。所以其实我能感同身受，就内心深处的这种，就让人心疼的一部分吧，就让人心疼的一部分吧。这一点上，我们其实是一个行为模式的同一类人。别把我说哭了。有纸巾吗？那里有纸巾。没事，没有。你刚才讲了一个词儿，把我给弄哭了。哪个词啊？就是被心疼。说完之后，我就觉得那个气氛就一下子变了，眼泪就出来了。当所有的人都只看到我飞得高不高的时候，可能只有他会问我你飞得累不累。我有想过我以后要找个什么样的人，我觉得找的这个人一定是他会从心底里面知道他该心疼，他看到你有多疼。我其实是很心疼他的，其实他是受过苦的人，但能不能让他以后不再受苦，我觉得我们是需要很长一段时间去接触和了解。现在不敢乱承诺。比方啊，你找了一个有婚史的、有孩子的这样的一个女性去发展一段感情，那你是怎么想的呢？毕竟没情商3枚，对将来来说，它一定是个问题。
就成年人的情感关系是一个复杂系统的决策。那就问问你对小朋友是什么感觉？对小朋友呢，就是我没就你这样的问题是没法回答的，你明白吗？就是所以你不觉得这是一个巨大的挑战吗？对于你来说，对，对不对？对，两个人要走近，其实这是要做的功课。这个其实你要是和没有孩子的人相处，就不用背这门功课。我觉得就是会有压力。很多人可能面临爱情的时候，会觉得孩子只是一个附属，那我觉得这是一个很不负责任的事情。你做好准备了吗？Hello， 我的王老师，要去打泰拳吗？打泰拳是吧？好，走，带你走。我的眼镜也要拿掉。啊，对啊。别耍酷了，玩吧。哦。来呀！不要对看了。啊。因为原来都没有很认真严肃的来聊比较现实的问题，促膝长谈，来，对，谈谈未来的梦想和规划，来谈一下。你谈嘛？交代一下。哎呀，反正这几年本来的计划是，拼搏到50岁。我会在你的未来的计划里面吗？到底我们这个是在节目中粉红泡泡放完了，回去各回各的，还是希望把它延续到生活中，对吧？因为这个很重要。我本来是想打泰拳的时候顺便聊一下的，但一直没聊上。今天还是想要聊清楚。聊一下吧。这么正式。一起相处了这么多天，对吧？然后今天差不多倒计时了，明天快最后一天了吧？这么快吗？你怎么考虑我们就是节目结束了，后面的后续呢？有想过吗？想过也没想过。就是一起聊聊呗。你虽然没有待一块很久，但是每天去共同经历很多事情，就好像每天这种情感就在很快速的加深，好像认识好久，很熟悉，而且不约而同会讲很多一样的话。就是。所以不想就是昙花一现。我其实一直以来挺害怕，或者说，不知道怎样应对异地恋的。也是我的担忧，这个是最难解决的。这个话题迟早要谈，真实生活中大家怎么往这个努力的方向，或者是去平衡这一块的，才是最关键的一个事情。你的工作现在也比较稳定，我的工作呢是很忙，所以要回去要协调一下这个时间点。
要不然没有人做牺牲的话，这么远的距离，要么只能老是视频。言下之意就是不一定生活在一起，可能只是电话的电击或者视频。那这个其实不是我想要找的理想生活的样子。我真的是落地在日常的柴米油盐，日常的这个生活，肯定是要见面的，是要在一起过生活的。对。因为小朋友出去2年多了，然后自己家里进进出出，一个人也还是会觉得比较孤单。其实真正的浪漫不就是手牵手逛逛超市，逛逛菜场，把小日子过好。但是在深圳弄了这么久的东西，就有没有说要打破。半个月、1个月，这个其实都不好说。只有我们有时间的点，要么我去上海，要么你来深圳。50岁前的计划就是把自己的事业有一个比较好的提升也好，有一个比较稳定的，或者是为了自己以后的老年生活去做一个准备，一直是这种状态。所以对于现在的爱情或者婚姻来说，就是随缘。现在到了我们这个中年，这个上有老下有小，想的事情就比较多，不是以前都可以。兄弟，我要准备最后一哆嗦了。哎，你说我戴这个绿豆蝇呢，还是戴一个正常的墨镜呢？今天的颜色跟衣服很对，因为我不太想就搭配着特别普通的眼镜，因为本身这衣服就比较素。懂时尚的，你说到了重点。哎，走了。接到这个邀约的时候，比较开心的是，我终于可以在一个比较私密的场合跟他很坦诚的说这件事情。Hello， 你来了，躺这边呗。好。这个你可以先吃一点啊。行。我也不知道你喜欢吃什么。我挺喜欢吃冰淇淋了。风还是很大。对。放松点，不要那么紧张。不要那么紧张。我笑死。哎，你是所有人都接触过了吗？只有木木没有单独接触过。所以我当时抠过他2次，我想，哎，快点。让我先把所有人都先接触一遍。你是做调研去了是吧？把每个男人都调查一遍。我是觉得1对1的时候比较容易看出那个感觉和人的。那你观察以后，你会觉得有没有最讨厌的呢？其实我一开始会觉得你真的有点……没事，说，就我觉得愿意。就是一开始觉得哇。你怎么对每个女生都会很示好的样子？有吗？啊，有。我一开始确实觉得哇，这个怎么有点中央空调的那个感觉？但是后来我也带上。而且呢，主要你从一开始你就写公主怎么样，会让我有一个条件式的一个反射，就是我会非常的抵触这个称呼。这是称呼是你写的呀？不是，是后来我才知道我的介绍的那个昵称名字后面有一个公主。对呀，这个词让我掉过一个大坑。我在20多年那个婚姻状态里面，我始终就是那个样子。
结果可能比较，就像从悬崖上掉下来一样。所以说“公主”这个词，可能对于我来说有一些，其实是抵触的一个心理。公主，我想问你，公主，您喝茶。在我印象中，记忆最深刻的罗马假日是公主，你也是公主吗？就是可能一下子示好也好，或者说怎么样也好，就是你越这样，我可能越说慢一点，就是你先让我看清楚。我那时候也才明白，为什么我曾经一直叫公主，她是不喜欢的。那你什么时候觉得我不讨厌我了呢？就是后来你其实就是越来越像一个大哥一样，就是照顾所有的人嘛。你都不仅仅对女生，其实你对男生也都非常好。慢慢的，我发现他并不是为了表现而表现，而是他本来就是这么一个人。大家来的亲友都是他的亲友。来，我当你这个主持人，你们先上好，给你啊。其实是蛮打动我的。我才发现，就有时候我警惕的东西可能不是你的问题，是因为我没有那个安全感。我刚认识你的时候，我觉得你是一个敢说敢干的人，是非常有独特性的。我们要不走走吧，散步。我们去捡贝壳，好不好？行。就那个，你别掉下去啊！我不会掉下去。哎，你觉得这怎么样？啊，这个可以，这个可以捡几个小的在一块儿。我发现金子了。真的啊？是吗？怎么样呢？就是他，就是他，他真的，他就是金子。我有时候就会用一些调侃的东西，把自己的想法真的是表达出来，但是又不想这么正式的话。我可以感觉到。你看。哎呦，我的妈呀！啊，我回去给你洗一个。你是经常在家给人洗衣服吗？我有病啊！我听到了，你说我有病啊！如果你要不想洗就不洗了。我听到了，你说我有病。你不是有病，是我有病。哇哦，你好有心呐！你这卖吗？只送。哦，只送啊！我觉得在这个里头，这个如果改变的话会更好，因为这两个太重了，是吧？有的时候需要取舍，有的时候需要取舍，捡来的都不一定，虽然都是好，你必须得取舍一下，你知道吧？就像那些男人一样，哪些都得取舍一下，选一个最舒服的或最 balance 的，是不是？那你现在怎么想的？你看见那大虫子了吗？什么时候出现的？我早晨洗澡就发现了，我在那儿洗澡，那热水有溅到它吗？它动呢，哎呀，可害怕了。你就这样，你还能把澡给洗完了？那怎么办呀？那我不能这样冲出来吧？那倒也是啊。他死了吗？没有，还没死啊，他还挣扎。现在？对，千万不要把它翻过来，它要翻过来，估计就会爬走。你不介意我到隔壁去看看他们哪个男生在，让他们过来帮我们弄吗？我不介意，我就在床上。他那个徐工他们在哪个房？那我去找找他们啊。Hello， 黑龙是你还也可以，你怕嘎杂吧？啊？大蟑螂？我不怕。我们的浴室里面有一个。我去弄一下。你帮我弄掉它。等我一下。OK。干嘛呢？我要找人拯救我们的浴室，有一只。我去。貌似没有咒说他去。看，可以进来吗？
公主殿下在床上，我的天！你们想要救活那只蟑螂，对不对？在哪儿？在哪儿呢？在哪儿呢？这儿，他今天他居然洗澡的时候，这只蟑螂还在。我觉得它快死了，你就捏须子扔外面去。我以为是什么蟑螂呢？哇，这还不叫蟑螂啊！北京有比这大的。我去！我把它冲掉吧。对呀，太可怕了！好了，2位骑士来过了。你好。好，进来聊。他约我，我是觉得非常开心的，跟他相处的最舒服的，对，最自然的。饮料我拿一杯给你哈。好，谢谢。OK， 他这个是应该是茶来的。好，对。OK， 我坐这边可以吗？当然。OK， 好。那你会想坐哪里？我想坐在这儿。我邀约了宙，之前不是有那个扎染吗？他就把这个礼物就放到了我们门口。我拿到之后，我就很疑惑，我就说我怎么收到了2件呢？心里就是有顾虑的。我总觉得这可能就是成年人的一种拒绝。今天就是聊这件事情。我能吃个甜点吗？哇，当然可以了。我都没有吃。对啊，你怎么没吃东西？我说你这么多时间，你要不坐沙发，我坐旁边一点吧。哎，是买回来的吗？他们去游乐场。对，他们去游乐场，这个。那我昨天还真的运气好，其实昨天是抽的。但昨天大哥是不开心的。啊，对啊。后来才知道，他想抽到我们那队。对呀。但没办法。你一直都不知道吗？我不知道啊，他也不跟我讲，我哪知道？那你没有观察到？我没有很留意，你观察到吗？哎，我没有想到是梦境，我没有想到，我想啊，难道大哥想我们这一队？他说大哥想跟你多沟通，我有这样想，我以为我不知道，好像第三者插入的感觉。我说要装成这样吗？我说啊，所以我就有点呆。我说哦，好尴尬。其实到最后我都没有太理解，每天写那个漂流瓶是写给谁的。我就知道哦，要写漂流瓶。我发现有很多时候漂流瓶你是没有写署名的，对不对？对。就是我每次看到谁来的，有时候写个慢字啊，还是我。就是没有让署名啊！什么？你没有发现我写给你都有署名的吗？对啊。那为什么你都没署名？但是漂流瓶是不让署名的呀。但是要写给谁？对，给谁不用写名字。你也没写给谁啊？我写给你啊，我写给你啊。有吗？有啊。我到昨天我才知道，哦，漂流瓶是要写给你心仪男生的。你不能写给别人，你写给别人就证明你很花心。没有，我之前也写给别人的。这梅的故事让我有感触。我就是担心许公他的身体到明天会不会好，还是希望他有一个好心情吧。但是我不知道那时候要给心仪的女性。对啊，我是没想到这一点。我稍微有一点点的疑惑，在我们俩的相处过程中。有一个点，你说我吗？对呀。啊，譬如说，你说呗，我 OK 啊。就那天我们去扎染，回来之后都送给了我。对呀。我就会想，当天应该挺开心的呀。对啊。我说啊，他不想留这个纪念呀，这也是一种变相的拒绝，是吧？我也有跟兔子，我女儿
也在说这件事情，俩人反应跟我也是一样的。哦，你是这样想啊？因为我觉得那件衣服应该是女装了吧，我应该是穿不了的吧？那我的围巾是想说我做好了，这是我留给你当纪念的，我不是还给你，我是你有没有懂我意思？但是你没有纪念呀。对啊，我是觉得蛮委屈的，现在把它就把它还给我。那你有看出来兔子对谁好吗？我也没看出来啊。吃饭的那天不是就说是可以表白吗？就是、对，那天对，我有见兔子，就是直接就写了罗非的名字。哦，当时我是觉得我们都没有发，是吧？你说发那个曼谷那个吗？是的，对，我没有发，对。但是那个兔子有发，从旁观者来看，我觉得可能他选罗的可能性更大一点点。他们选的意思是把这要配对了吗？还是怎么样？我不懂。对啊，明天就是表白呀。哦，明天他要表白吗？他们不是他们，是所有人，好吗？是吗？哦。OK。我摸不透他，他不直接说，我就需要一直猜。我希望他能主动一点吧。不知道你怎么想，有时候我自己想，我就觉得15天，你能很了解一个人吗？我说就很难去。说真的，你对我的过往背景，其实你也不了解。我说真的一句，相对我们也没有讲到家庭的人事。如果你说我们3、5天、10天，我就要知道我自己要做什么，我觉得这个有点接受不了。对情感各方面，我还是喜欢慢慢来。毕竟10几天时间对我来讲是太短了。对我来讲是不能很单纯的说啊，我喜欢你有好感，我很舒适，然后我就是情侣。我觉得这个太草，真的太草率了。约好了对吧？就好好聊聊啊，放松自在。哎，主要是对周不太了解，就是因为我们俩沟通的也少嘛，就是他不一定能 follow 这个。没关系，我觉得周呢是一个其实很 nice 的人。成不成，你这个聊过了，那就是成。我就表达一下欣赏、看见就完了，对吧？然后剩下的引导他说，就多说一点就好了。我觉得你坐在那边本身就是一个结果。因为其实前面对他印象还挺好的，所以我觉得可以聊一聊。一开始我不知道谁要约我，然后看到没的话，我说啊，他邀约了我。喂 ，hello， 喂，哦 ，hello， 你站着不站起来干嘛？坐着呗。我觉得超紧张。我点杯饮料吧。哎，你不觉得你变化特别大吗？从一开始我不讲话吗？对，实际上你最后打开以后也挺意外的，因为还是挺幽默的。其实不是打开，只是我本来也爱聊天，我们都也起10几天了，然后慢慢熟悉了，慢慢熟悉讲话就会慢慢的多，我是这样的。还有就是看我累不累，当我累的时候。我开始又不讲话，但其实我知道哪天你累，就是看得出来。我那天露营那天，那天是超累。确实，我想那天我也给你压力了。
我是肯定要是夕阳和晚上的，他不能拒绝，所以我的那个计划是4点出发开始的。所以那个原因你没第二天投给我，就算鲁邦克星也应该。当然也是有别的原因的，但不关什么原因。我是想跟你说，如果给你压力了，让你觉得不舒服。没事。后面也没有机会再聊。感觉整个行程我就跟你聊了最多，其实我跟你我聊的是最多的吗？是啊，我跟你聊是聊最多的。对。你看，我们去了山顶的时候也知道，我们不是坐车也是一直聊下去。那天真的感谢你配合。就是很梦幻的，而且你那么认真，后来是你带着我，我觉得特别棒。你也很棒。你知道，没有多少人敢这样说哦，我要在屏幕上面我要去跳舞，展现自己，而且这个不是你专业领域，你要知道。听到你的那个反馈，我就觉得，哎，我是不是应该重新去认定一下自己，就是不要再那么胆小。我觉得你是大胆的，你怎么会胆小呢？但是可能因为也是我原生家庭吧，我妈妈对我的批判特别多。是哦。永远说你这样不好，你那样不好。你写字好看是因为别人觉得不好意思说你不好。别人说你唱歌好听，妈说哎呦，人家潜台词不好意思说你唱歌难听，你就能当真吗？我们只是个普通人，不要冒尖。所以就是潜意识里面这些东西可能还是会有影响，自己也不够自信。所以我就觉得我努力的争取，只是争取在不被别人说不好，而不是说我有一个很宏大的目标。我觉得你的个性是非常棒的，我一直是觉得这样的。我不也只收到了你一次的漂流瓶吗？对，漂流瓶是漂流瓶嘛。因为有时候我没有跟你发漂流瓶，是因为有些话我们在聊天的时候已经聊到了，已经聊过，或者是对你的感谢，跟我都已经当面有说过了。跟你聊天我就没有压力的。谢谢，就是你给我最大的鼓励，今天能给到正面积极的反馈。大家这么多人里面，你是其中1-2个让我没有压力的人，真的谢谢你，放心的是你。你也是一样的。我当然知道了。我们改天有时间，我们再约再一起吃饭什么的，好不好？好。OK， 好。Hello， 聊得怎么样？很好。我也问周，我说你为什么不把就没有收到过漂流瓶？他说我给你的正向肯定都已经说出来了，就不需要。非常，这都是很正面肯定的。感谢你对我的支持。好，动作做字特别好。咋了？明天就是大告白了，现在是什么心情呢？即便是有1%的可能，我也想去试一试。那你期待什么样的爱情？就这个桌子上，现在有我心疼的人，一直在2个人在处理异地的这个问题。想让那个人写给我。我感觉我等不到。我其实一直以来挺害怕，不知道怎样应对异地恋。我有2个漂流瓶，不是我的。最重要的事情不是结果，是过程。当面去拒绝一个女孩子，我觉得太直接。我觉得我和他有机会可以成为非常谈得来的朋友。希望他在未来会找到自己的幸福。
Joe 和 Lily 是 CP。他又发朋友圈了。他完全已经弹射出去吗？啊，我害怕。要不要试试看？不敢。要不你们俩一起去？扔到海里去。哇，你这画上。哎呦，我这嘴嘟的。这是王老师的技巧。哎呀，他想的是你知道吧？我们俩睡多久了？我都有点看不下去。太不公平了，怎么回事？太不公平了。你们俩就别。打开腾讯视频，看日落时分说爱你。每周3、周4 12点 ，SVIP 看正片，次日转 VIP 专享。SVIP 福利加码，周5看惊喜加更，更多甜蜜时刻等你发现。每周6、周日陪看正片，超多内容想不停。我这里给你。先挖个盖子。这块肉这么好，干嘛吃盖子？要不要来？讲到很多细的那个。你的也好看。Hello， 玩的怎么样？还行。还行是吧？就是人在曹营心在汉。你这卖吗？只送。哦，只送啊！腾讯视频 TV 版、极光 TV 同步播出，大屏观看更沉浸，畅享极致视听体验。关注腾讯视频 SVIP 微信公众号，获取更多追剧资讯，领取专属优惠。现在开通 SVIP 即可享受内容抢先看、大屏观影等特权。腾讯视频 Jump 卡，年轻人专属会员，享亲临现场等10大权益。关注腾讯视频 VIP 官方账号，最新会员权益、福利资讯抢先知。感谢合作伙伴丽丽城传媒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。更多节目精彩资讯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、新浪综艺。很难去